呼噜的人为什么要张口呼吸啊？首先呢，我们人体呢是一个很智能的一个生命体，我们人体是靠氧气来维持整个生命状态的。我们正常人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是通过鼻腔来呼吸，吸进去氧气，二氧化碳排出去。打呼噜的人呢，往往都是存在一个现象，就是说是在整个上气道、鼻腔、咽腔这边某一个地方发生了阻塞了。发生阻塞之后呢，大脑很智能，大脑发现这个人体要缺氧了，马上给一个信号，让张开嘴巴。嘴巴的力气是远远大于这个鼻腔的力气的，嘴巴的气流量也非常大，这样带来个问题。首先呢，它是氧气是可以供给到身体的，二氧化碳可以排出去，但是呢，由于气流量特别大，经过这个咽腔的这个位置呢，舌根后面这块位置呢，发生了涡流，并且让这个扁桃体发生震动，就发生了声音，这个声音就是打呼噜声音。这就是打呼噜的声音。如果说咽腔这个位置阻塞再严重的话，这个力气就是口腔的力气已经无法让这个上气道继续打开来了，它就会发生了呼吸暂停。呼吸暂停之后呢，整个身体就处于缺氧状态下。这个时候呢，大脑马上又给个信号，给到肚子开始鼓气。有的人就会发现，打呼噜人暂停一会儿之后呢，过了一会儿，一口气会冲出来，这就是由于肚子鼓气，胸内压。一口气把这个气道给冲开来的，这就是典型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的一个特征。谢谢。